Hello， 我是莉迪亚，今天带大家来台中吃知名的零酒店 buffet。因为这天是周六中午，所以来这边用餐的人真的很多。这边呢是我们待会会取餐的一个环境。那它这边的用餐时间是从中午的11点半用餐到2点，那时间大概是个2个小时半。还蛮足够的。那陆续刚刚那些人潮已经都入座了。这边的话就是用餐的环境，他把就是所有用餐的人规划的一区一区。其实我觉得好像很少是一个人可以来用餐，都会跟别人做并桌。现在我们看到右边的人潮，其实都是在排队的。他们在排，就是来这边一定要排的龙虾盅，是不是很可怕？然后人又超多，那它大概就是15分钟会出一批。右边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摆设供拍照的波士顿龙虾。接下来呢，这是另外一个重头戏，是油炸天使红虾。然后呢，可能服务人员以为我在排队，然后就顺手给了我一盘。先给大家看一下。一路走到底呢，就可以看到这边有比较健康用蒸的一些蔬菜，还有一些炒饭。那这边的重点就是牛排，还有呢，刚刚大家都还在排那个龙虾粥，所以这边牛排的部分呢，其实随手拿就会有。还有类似汉来的蒜牛肉汤。我们现在走到的地方呢是港式点心。那港式点心这个区块的话，它有糯米丸子、牛肉丸，还有马蹄条，当然还有流沙包等等，都可以就是让喜爱港式点心的人做选择。我们转过身来的话，这边就是泰式料理的部分。那泰式料理的话，就是有比较重口味一点的打抛猪，然后还有一些薄饼。冷食的部分呢，这边主要是螃蟹以及蛋菜。凉拌海鲜的部分呢，有鱿鱼，还有它旁边的香鱼。那香鱼的部分比较特别，在别的地方比较少看得到。接下来这个醉虾是真的很好吃，记得一定要拿哦。大家可以仔细看哦，它的生鱼片切得很有厚度，就是很大气。它这边的生鱼片很新鲜，可是呢甜度就还好，只是说我觉得这边的红干还算是里面蛮好吃的。现烤披萨的部分呢，他们的皮蛮薄的，然后 cheese 给的蛮足的，所以呢，这边的披萨其实蛮好吃的。他们很贴心的规划出一个素食区，所以不用担心说，不管是朋友、同学，还有就是亲友来的时候，如果万一吃素的人就是用餐会不方便。那另外这边的话，就是生菜沙拉用的一些酱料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生菜沙拉也是感觉蛮新鲜、蛮好吃的。烤鸭呢是另外一个很热门的区块。我刚刚在拍照的时候呢，这边在大排长龙，很幸运的，我走过来刚好现在不用排队，只是我回头看发现又很多人了。那另外呢，它烤鸭切得蛮厚一片的，你可以看到，那只是说它吃起来不会很多汁，那它的油脂也没有非常非常的香，就算是一个蛮一般的烤鸭。如果喜欢吃炸物的朋友，这边也有很多炸物可以选择哦。吃饱后呢，可以来一杯现打的果汁，还有新鲜的水果。如果你想要喝一杯咖啡或冲一杯热茶来解解腻，这边也都有哦。还有一些比较不属于现打的果汁可以做选择，或者呢是想要喝点小酒搭配海鲜也不错哦。现在刚好中秋节啦，他们有在卖中秋节月饼，所以呢也切了一些，让现场人都可以品尝看看。那喜欢的话，等下出去的话就可以买。我真的要赞叹一下神队友，因为刚刚明明排队排那么长，可是他不知道为什么很快就拿到这个龙虾盅。龙虾盅的汤头还 OK， 然后它的本身的肉其实没有非常的甜，倒是天使红虾的肉蛮好吃的。那整体其实都是很新鲜，那牛肉也不错。
这一盘呢也是神队友拿的。那我要讲的是它旁边的那个醉虾，它醉虾虽然小只，可是它的绍兴酒味很浓，然后整体其实是很好吃的。这一瓮的话是田鸡，那如果你敢吃田鸡的话，它不止田鸡汤，它还有就是炸田鸡。披萨的部分，它还有做一份甜的，但是我没有拿，就是类似黑糖珍珠甜的披萨。那整体来讲，它的披萨真的好吃，你可以看到它上面起司真的很多，然后皮又很薄。现开的生蚝也很新鲜，重点是它味道不会太重，就像是我不敢吃生蚝的人，我都可以吃了2颗。那我觉得它上面的酱也不错。这个就是刚刚拿的烤鸭。甜点的部分呢，也是种类很多，但是刚好我没有想要吃精致的淀粉，所以我就没有拿了。冰品是哈根达斯，然后它有6种口味，然后比较贴心的是它有专人的服务，你可以直接跟他点，看你要吃哪一种，然后他才挖给你。很幸运的呢，有我喜欢的口味，就是夏威夷果仁以及兰姆葡萄。现在呢，除了平日的活动以外，可以上网看，它已经开始在跑尾牙跟春酒的活动，都可以去它的官网做查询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，那不晓得来零酒店这边用餐过的朋友，是不是跟我的感受是一样的呢？也希望我的影片可以给想要来零酒店用餐的朋友一些参考。如果你也是想要来台中玩的朋友，千万不要错过接下来的员工旅游篇哦。希望大家会喜欢莉迪亚今天的影片，然后记得帮我按个赞、订阅，还有分享出去哦，谢谢大家喽！